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最近除了睡觉都泡在耳机堆里的仔仔。你们总问游戏耳机怎么选，今天我来洗牌。你要说咱是修炼到了多内核的产品零件，倒也不至于，单纯就是买的多、听得多、玩的多。说句得罪人的大实话啊，某些品牌的产品经理都未必玩大家玩的三角洲啊、无畏契约啊、CS2之类的，还得是深度体验过的游戏发烧友才对相应游戏耳机有发言权。做推荐3年了，不怕你们嫌弃啊。直白的说，有的耳机都被我工作室这群网瘾少年盘包浆了。线上这些测评七七八八我也都看过，各大评论区可以说是最真实的巴底库地区。想听最客观的实话，想值回票价不做韭菜，赐我3连，开始今天的2026新年度游戏耳机选购指南。首先是咱们朴实无华的性价比赛道，有线无线入耳都有给大家挑选。这个价格区间呢，一线外设品牌就别想了，基本没有涉及。不过呢，也有部分老将降价之次，多数还是音频一哥、漫步者电竞和一些性价比新兴选手。关于这个价位段的选品准则，佩戴鸡肋第1 pass， 半年就罢工爱哐哐掉皮的第2 pass， 没有2把刷子只学会了跟风溢价的第3 pass。 如果你是100多预算想入无线的游戏耳机，可以看看这款 G2 无线，外观炫酷带 RGB， 颜值这一块无需多言。游戏音效表现在线，是和职业电竞队进行的联合调音， FPS 玩家对他们家的脚步表现几乎都是好评，枪声干净不扎耳，方位精准度 OK。 预算足够呢，建议买 7.1 的版本，可以支持自定义驱动调节。如果你玩的游戏类型比较多，也可以按照自己的游戏需求自行调节音效表现。续航呢也是给的很顶，蓝牙模式不开灯可以达到247小时， 2.4G 模式下也给到146小时，还支持边充边玩，怎么玩都够用了。那接下来咱们一起来看它的实测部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漫步者 G2 无线麦克风测试，你们觉得这表现如何？第二款态度 THS326 也是百元性价比赛道脱颖而出的一位选手，机甲风外观设计 ，RGB 氛围灯给到，电竞氛围感十足，耳机轻量化设计，重约285克左右，金属头梁6档可调，全包冰感蛋白皮耳罩，佩戴舒适性在线，眼镜党兼容，给了大家 FPS 特调音效，配备50毫米的电竞单元加7.1虚拟声道，听声辨位清晰，空间方位感准确，也可以自定义 EQ 调节，还给到大家可拆卸的全指向降噪拾音麦克风，语音沟通清晰顺畅。接下来咱们一起来听它的实测音效以及麦克风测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态度 THS326 麦克风测试，你觉得它的表现怎么样呢？接下来是大厂老员工雷蛇黑鲨 V2X， 这个耳机一定要在自营旗舰买啊，多了就不说了。它最大的推荐点就是佩戴体验，海绵填充量很足，重量也很轻，对大头围的包容度很足够，颜值也在线，目前没有收到说它不好看的啊。音效方面支持7.1虚拟环绕声，对声音方位的判断能力在线。不足点呢就是低频给的太多了，整体的音效会有点闷。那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听听它的游戏音效以及麦克风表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雷蛇黑鲨 V2X 麦克风测试，你们觉得它的表现如何？入耳式游戏耳机，我强烈推荐这款新歌光11G280。最牛的一点就是它的特调音效，针对 FPS 游戏听声辨位痛点，联合职业战队选手共同调教，可以听得更准、更远、更清晰。花小钱就能用上比赛级的听觉配置，采用的是10毫米的高分子结晶 LCP 动圈加6毫米的环形平板单元强强联合，声音细节超级丰富，游戏里的敌人换弹、切枪、进步走这些细微动静都能听得清清楚楚，方位感和沉浸感十足。同价位来说 ，1G280 这个听声辨位精准度堪称作弊级的体验。然后像 CS2、无畏契约等主流游戏都可以通过 Single Control APP 中一键切换专属的 EQ， 这些经过职业哥验证的音效，极大的简化了普通玩家的使用门槛。总之说 1G280 是500类最适合 FPS 玩家的入耳式耳机，毫不为过。那接下来咱们一起来听它的实际游戏表现。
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新歌 EG280麦克风测试，你们觉得它的表现怎么样呢？接下来是300到500元，体验呢会提升一个梯队，属于一些大厂网红款和堆料王的聚集地。想感受甜品级音效，可以看看这款新歌 EP5，监听级声场非常开阔，大战场局内信息捕捉的十分精准，细节展现能力超绝，能清晰的感知枪声的方位和脚步的远近，非常适合三角洲、无畏契约这类 FPS 游戏。它的解析力水平呢，可以说是很多同价位游戏耳机给不了的，那种感觉就像是之前玩的是 720P 的画质，突然一下切到了 4K 超清。EP5 给到的声音细节可以说是多到离谱，可以给到精准的空间定位感，说它媲美甚至超越一些700-800元档的专业电竞耳机也不夸张。舒适性放1万个星，机身轻量化只有270克左右，耳罩超级柔软，对大头眼睛党也很友好。游戏玩家记得购买带麦版本，预算足够，电竞版 EP5 还给到了游戏声卡，可以兼容大部分的主流游戏平台。接下来咱们一起来听它的实际游戏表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新歌 EP5 麦克风测试，你觉得它的表现怎么样呢？接下来是漫步者 G5 无线版，轻量化设计啊，带麦重量280克左右，还是金属框架，整体的佩戴舒适性满分100分，我可以给到90分以上的打分表现，舒适度相比有线版提升明显，耳罩的包裹性也不错，非常柔软，对大头的眼睛党很友好。音效方面 ，G5 给的是53毫米超大发声单元，听声辨位实力不用多说，有游戏和音乐2种模式，影音表现也不拉垮。接下来上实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漫步的 G5 无线麦克风测试，你觉得这表现如何呢？第3款是极度未知飓风2，职业赛场老油条，虽然没有 RGB 灯效，但黑白配色不缺电竞氛围。框架采用的是轻量化铝合金，坚固耐用。头梁具有9档声色调节，记忆海绵耳垫加上封闭式耳罩，隔音效果非常不错，但相比较其他系列，舒适度就稍微差一点。下个价位段的 3S 呢会好一些，不过正常头围倒是不用担心，也是配备了53毫米驱动单元，音效没毛病，麦克风的收音清晰度也不错，可以安心开黑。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听它的实际表现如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极度未知飓风2麦克风测试，你觉得它的表现如何呢？接下来是500内无线游戏头戴堆料王 G5 Max， 给3金标加 HDC 5.0高清解码，配53毫米大动圈，还有千元机才给的 THS 空间音效，是不是以为其他地方可以缩水？不，续航 2.4G 模式都有227小时，反正啥都给足，这个价格挑不出啥毛病。整体的声音细节分离清晰，特别是在三角洲大战场的游戏中优势很明显，声场够大。这次的外观设计属于极简机甲风，在皮质和填充上的用料也更加亲肤柔软了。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听它的实际表现，能打几分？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漫步者 G5 Max 麦克风测试，你们觉得它的表现如何呢？舍得给自己吃好的吃贵的，就看一线外设品牌发光发热之地。没有无限需求的宝子，看500内的预算就行了。接下来这些属于是各家的当家花旦，各有所长。第一款 ROG 破风属于是这个价位段强推不出错款，外观和冷静系列的第一线耳罩不同，采用的是椭圆式的耳罩，这个内部空间真的很大，大头大耳朵的兄弟无脑入。耳罩有给大家配备透气网布，怕热会闷汗的帖子完全不用担心。整体外观炫酷，左右两侧点缀了 RGB 信仰 logo， 音效绝对是在线，搭载了50毫米动圈单元，结合哈曼曲线调音，听感丰富细腻。接下来咱们一起来听它的游戏音效以及麦克风实录。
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ROG 破风麦克风测试，你觉得它的表现怎么样呢？第二款飓风 3S 舒适度在线啊！飓风系列的游戏音效不用多说，采用了53毫米大尺寸驱动单元和 HyperX 独家音效调教，精准定位。飓风系列呢，不仅是很多职业选手日常训练的常任嘉宾，也是大部分 FPS 玩家的游戏搭子。在空间音效技术加持下，还给到了3D 环绕音效、3A 大作以及观影的沉浸感也很优秀。配备10毫米麦克风，支持降噪功能，保证了开黑或者直播的语音清晰度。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听听它的游戏表现以及麦克风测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飓风 3S 麦克风测试，你觉得它的表现怎么样呢？接下来是阿尔法2无线极度未知的最新旗舰，阿尔法2的音效表现拉满啊，配备53毫米大单元，给到双音枪结构，高低频通过不同的音枪发声，最大程度降低了失真，音效层次分明，不仅打游戏的时候体验更加沉浸，用来听歌追剧的体验也同样不错。还有一大亮点就是它搭载了一个可编程的 RGB 控制台，给到音量调节、麦克风静音、EQ 预设等6个可自定义的按键，可玩性很高，游戏体验也更在线。续航拉满，在 2.4G 模式下能达到250小时左右的续航，蓝牙和2.4双模式下也可以同时连接2个不同的设备，续航也还能达到125小时，完全管够。接下来咱们一起来看看它的实际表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是极度未知阿尔法2无线麦克风测试，你觉得表现如何？最后一款索尼新旗舰 H9 第2代是一款降噪音乐游戏相对全能的耳机，这一代的表现大家都很买账，可以说是一改一代所有的槽点。音效搭载的是与索尼旗舰 WH-1000X-M6 同款的30毫米钛纤维动圈单元，频响贴合哈曼曲线3频均衡，失真低，听感真实，游戏项的表现也都能精准还原，给大家沉浸式的游戏体验。是有炒的啊 ，H9 第2代给到30dB 左右的主动降噪，能有效隔绝它们的咆哮。那接下来咱们一起上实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是索尼 H9 第2代麦克风测试，你们觉得它的表现怎么样呢？ OK， 新年度游戏耳机推荐完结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。有任何不同建议或者意见的学无止境啊，咱们评论区见，拜拜。